嘉丽啊，这个是医药记者，听说很多人因为你的关系而变得更身体更好。对对，其实我自己当医药记者之后，我最早也是当政治记者，后来呢，我觉得实在很无聊。因为你在讲陈敏凤吗？蛮无聊的。我个人自己觉得啦，因为我觉得跟民众的距离有点远，可是健康跟我的读者距离很近。那我自己当医药记者之后，我就觉得因为认识了很多很多医生，人家说你一辈子要认识三个师啊，什么医师啊、律师啊、什么会计师。但是我觉得认识医师的好处是，因为我们看医生比较知道说我们到底要看谁比较正确。那认识我的好处是我可以把我的资讯给人家。那像我曾经有一个艺人的朋友，那他们那时候这个还没有结婚了哈，就然后但是女的怀孕了。然后男的就突然间就开口跟我讲一句话，说哎，这女生好像胎音没了，好，然后明天要去引产，要去把这个 baby 拿掉了。就后来我就一般其实很大概大家都有缘分吧，一般其实听到这种事情，我大概第一个反应就说哇，真的很难过， I'm sorry 这样。可是呢，那天我突然间就福至心灵跟他讲说，你要不要去换个医生？好，然后我认识三总的那个妇产科医师，很棒，好，他产科、妇科都棒。然后后来呢，我也拜托这个医生，然后8点看诊，他们这一对夫妻呢，就7点半就去看，然后7点半看了之后，打电话跟我讲说有胎音，然后后来他们想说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一个医生差一点点把孩子拿掉了？后来这个 baby。就是满月的时候寄照片给我，我就觉得哇，好可爱哦、喔！你知道，就是对，就是因为一个念，他一个念头，我一个念头，然后我本来想说再回去原来的医院复诊的话，我会觉得有点担心。那我去介绍我认识的医生好了。其实我觉得在这个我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当中，我自己觉得多认识一个多一条人脉就多一条道路。像我自己。在医院跑久了，那有很多医院，因为是医学院嘛，医学院就是会到医学体系去。那我会在医学院、国防医学院教书，也是因为里面的医院的里面的一个主治医师升到部长，然后再升到教育到国防医学院去当教育长。然后于是我就去跟他聊天，然后后来他说：“哎，嘉丽，你可以来我们这边这个做来当讲师，来告诉我们一些医生的正确的医病关系啦。因为我们记者看医病关系，要比医生或者是病人来看医病关系要超然一点。所以我就去到了这个，就跨行到了国防医学院去。那我去教书的时候挺有趣，我那时候只有一个小小的念头，我就想说，哎，不错，我现在当医学院的老师，以后他们当医生的时候我就老了。虽然我现在还是少女，但是他们对等到他们很专业的时候，我就可以去找他们了。然后没想到这样子的一句一个念头，我还没老，但是我已经用到了。就比如说我自己，好值得哦。对，我并不是有意思是想说，因为我在学校。教第一学期很奇特，就两个班合并100多个人，然后另外一个老师呢，他只有3个学生，因为我是选修课程，只有3个学生他也开课。我说为什么？而且终点费都一样。我说为什么我100多个人，然后他3个人，然后大家终点费都一样，就这样。然后100多个人，我那时候没有办法记起所有学生的名字，但是呢。到下一学期的时候，那个老师教务处就打电话给我，跟我讲说，哎，邱老师，那个我们学校评鉴的时候，可不可以带到你教室去听课？我说为什么？他说因为你的学生对老师要评鉴嘛，学生对老师的评鉴分数居然是他们学生老师有史以来最高分97分，100多个人，我不能掌握任何人呐、可是他们。总平均分数是97分，哇！然后我就不错，然后从此以后我的总平均分数都走97分以上，学生对我的评分，所以其实我是用心在教他们，我也希望说，可是你的分数都高，给很高，
我都给的，而且因为是选修嘛，开玩笑，因为是选修，而且因为在国防学院他们比较严，他们一直吐你哦，嗯，他们对，因为长没有，重点是我长得美艳。嗯 ，OK， 这我同意，翘课，翘课给 pass， 因为国防学院是不准翘课，他们非常非常非常严格。好，然后但是在这么严格的情况底下，他们也愿意这个给我分这么好的分数。然后有一次，就是我很感谢洪瑜大哥在上次来录影的时候说了我自己的故事啊。那这个我自己的故事就连国外。在美国的朋友媒体转载，对，然后就转贴，然后转贴到我朋友的那个社群网站去，然后他就说啊，我认识全家丽耶，他是我好朋友。然后后来已经那我的新闻已经远到美国的华人圈都知道，这个新闻化太厉害了。然后也很多人这个因为这个机会来告诉我说有什么方式可以。让自己更好，是是是，然后安慰我，然后也跟我分享他自己的故事，也很感谢他们。这就是一个很无形的人脉建立，对。然后像我自己在照顾我先生的时候，我的学生有一个在一般外科，那因为我们住的病房是外科病房嘛，然后就遇到我每次去来医院的时候就遇到我学生说，你今天有 on call 啊？然后后来他就说，你知道你那个新闻一出来，有些人蛮那个在乎的。怕说啊，大家忘只记得全家丽，后来白家丽就回来。我真的是滚了，记得全家丽就好，记得全家丽。有看到那新闻吗？黑家丽，你要赶快出来。不行，只要有白家丽跟全家丽就好了。然后后来这个他就说对啊，老师你先来啦。然后后来。再从这个，他从另外一个病房陪我走到我的病房，然后一路上跟我聊天说：“老师，你最近睡得好不好？”然后我就说：“啊，还行啦，哈。”然后后来他就一路陪我走到我先生的病房，然后还去看我先生，哇，然后还跟我先生聊聊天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：“哎，这是那个我学生，你记得吗？仁泽啊。”然后来他，然后我先生说：“记得，记得。”然后来那个他就会问我先生说：“啊，师长，你今天怎么样了？”其实那种感觉哦，就是有点无家有女啊，不，无家有子初长成，好像自己的小孩，对自己小孩，然后已经当到住院医师第四年了，对，好，那外科 training 要5到6年，可是他们让我很感动的是，比如说还有其他留在三总里面其他科的医生，也是我的学生，都会来看一下这个我先生， okay. 然后我就觉得这样的一个关系建立哦，也是一种人脉，因为你把善缘结给他们，然后到最后人家也会回馈到你身上来。像我对我学生，我都一直跟他讲说，这个医德比医术更重要啊、哦。那我觉得什么叫医德，要内化到自己的生活里面，所以他们那时候听得很虚幻，但我都会用实际案例去告诉他们，所以他们还蛮喜欢我的这个。好，所以全家丽啊，他人脉真的很够，他写书啊，前后任五大卫生署长都帮他推荐，真的真的真的。这个谈到医院的人脉啊，慧珠这边也有个案例要分享。哦，对，其实我现在你会发现哦，像尤其到我们这个年纪，你才发现在那个什么年纪？我们两个就中年过后啦，就是其实医生很重要，所以你会发现其实在这个团体里头其实医生是很抢手的，很多人他们就是要极尽所能跟医生做关系。我曾经认识一个心脏科的医生，他说其实他有一个场合他碰到张忠谋，那张忠谋他是半导体教父，对，很多呢科技界都要跟他要跟他换名片，其实他因为他已经都是那龙头老大，所以他不会很看重那些就是同一个。可是他因为他是一个心脏科的权威医生，所以张忠谋就对他很热络。所以就说其实在，所以你会发现，像我去念了台大 EMBA， 我公公就说了一句话，他说你念这个 EMBA 最大的收获就是认识医生，因为我们那个医生，大概我们录取率里头大概有18%是医生，很多台大医院会送医生。到台大 EMBA 去念，所以我跟我就说啊，你念的这个就是
最大的时候就是认识很多医生。那认识医生有什么好处？我有一个朋友，他有一天他就送小孩去上课，就是在那个高架桥的时候，那个突然肚子就很痛，那他就跟他小孩说啊，不行不行，爸爸没有办法送你上课，你自己去。就他就一个人只身去那个急诊室挂。那后来是听说是泌尿管结石、哦，泌尿道，听说那个疼痛的程度仅次于生小孩。那我不晓得那个多痛，他就很痛。尿尿像下刀片，程度等同生小孩。你生过小孩，你怎么会不知道？那我是对啦，就是我，可是就是因为我是还是那小孩不是你生的，我生三个哎，对。然后那个就是，然后后来因为他一个人去嘛，所以那护士就每次在喊到他的时候，就说这个病人没家属，这个病人没家属，就请那义工要看好他。那因为他其实那个你知道那个急诊是很乱，所以他后来就打了一个电话给他在那个医院的主管，就马上打完之后马上就两个学生来，他说：“哎，我们那个医生有事，我现在先来看。哦，你这个可能是要那个要照超音波。”马上他的程序就是完全不是急诊室的程序了，就是医院的程序。后来一照完就是那个输尿管的结石嘛。他说这个可是真的很小，你大概只要吃药那个就可以把它让它排掉。可是他说不行啊，我两个礼拜后要去日本，然后一个月后要去美国。他说：“哦，那这样不行，你一定要开刀，因为不然你到国外去这个拿结石。”费用很贵，所以马上就开，就你知道那个医院其实病房是很难订的，所以他马上就有病房，而且马上就可以开刀。因为同学，那对，所以就是说，其实朋友有医生的朋友，尤其像到了我们这个年纪，医生朋友真的很重要。其实你知道我们为什么今天找你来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建立人脉嘛。